国五北向的宜兰到平林路段，目前车潮已经开始逐渐涌现。那高工局预估车多拥塞的情形会一直持续至深夜过后才会逐渐得到疏解。那今天是清明连假第三天，主要还是以北返下午北返的车潮为主。那在北部地区部分，在国一的苗栗到湖口路段，还有国三的关西到大溪，在下午两点过后一直到晚上的十点，会有车多拥塞的情况。那在国五北向的宜兰到平林路段，目前车潮已经开始逐渐涌现。那高工局预估车多拥塞的情形会一直持续至深夜过后才会逐渐得到疏解。在中部地区部分，主要也是以下午的北返车潮为主。那拥塞的路段有包含了国三北向苑里到香山，台中地区的部分的话，在国一北向的南屯到后里，国三的龙井到大甲。南投地区路段主要是在国三的北向竹山到中心、草屯到雾峰，国六西向的旧镇到雾峰系统，这些路段大概都是下午两点过后车潮会逐渐出来，那一直持续至晚上的九点过后车潮才会逐渐疏解。那在彰化地区的部分，在国一北向的西螺到埔盐系统，大概在中午过后车潮就会出现拥塞的情形，会一直持续至晚上的十点后才会逐渐得到疏解。在南部地区部分，主要就是在高雄跟台南都会区有一些零星车多的路段。接下来为大家说明今天的国道管制措施。首先在高承载的部分，今天主要是针对国五实施北向高承载管制，从下午的两点到晚上的九点，在国五北向苏澳、罗东、宜兰、头城的北向入口有实施高承载管制。匝道封闭的部分，从早上的七点到晚上的七点，在国一的湖尾北向还有国三民间双向有实施入口匝道封闭管制。另外在早上的七点到晚上的十二点，在国一埔盐系统北向、国三西滨北向也是有实施入口匝道封闭管制。收费措施部分，假期间都是采单一费率，还有零到五的暂停收费。在国一国三如果有遇到比较拥塞的状况的时候呢，建议可以改走台六一替代道路。那如果你从南投地区要往返台中，也可以多利用台六十三去避开国六国三的车潮。